任风迁就雨打，不经意想起在枝下寒气浸着花，本想品酒梦天星花，谁料比比写家，为何要将断续的他用真情来画。我们向前世界回眸，只愿痴心永久，将谢谢。好，那亮颖刚才演唱的呢是主题歌之一《玲珑》，能不能先分享一下演唱这首歌曲的一些幕后的故事啊？这首歌有一个最不一样的经历，因为以前的话更多是自己去做了解，然后这一次因为音乐人谭璇老师，然后在这个棚里面第一次有人给我讲故事，因为他在做音乐的过程当中反反复复的看片看了很多遍，已经了如指掌，然后给我用一种非常先是诙谐幽默版，然后是深情煽动版，然后各种版本，然后这一首歌的歌词的每一句都饱含深意，这个画面感当大家看到《醉玲珑》播出的时候，你会觉得每一句都完美的去贴合了剧情当中非常非常重要的这些细节。说到这个我们剧组里的几位主演啊，如果我没记错的话，在影视剧歌曲演唱方面你是和诗诗二度合作了，哎，有没有想过在表演方面也和诗诗做合作呢？已经有人负责美了，我负责唱歌就好了。哎，诗诗有这可能性吗？期待。好，诗诗一边笑一边说好期待啊。谢谢，那我们也再次把掌声送给亮颖，谢谢亮颖演唱的主题歌曲。谢谢。